和现代装比起来，发现陈都灵更加适合古装。新剧《明红传》中，陈都灵一身古装更显清纯气质，远远看去就是一位绝代佳人，白色真的好适合他。新剧角色叫王诗诗，让人不由得想起刘诗诗了。难道叫诗诗的都是这样的清纯淡雅的气质吗？别说，陈都灵的气质和刘诗诗的气质还真有点像。古装造型有不少，每一种都挺好看。这个造型是不是有点像玄幻剧中的仙子呢？陈都灵这是有武打戏吗？造型还挺酷，就是一脸呆萌的样子出卖了自己，一看就知道不是高手。最经典的就是这套异族装扮了，带有一种神秘感，非常具有异族风情。还有这小蛮腰感觉也是隐隐可握，身材很好哦。曼妙的舞姿，揭掉面纱显露阵容，不知道有多少人被美到了。碰到这样的陈都灵，白客的手好像都不知道该往哪放了，明显还是有点害羞的样子啊。有白客在，就知道这是一部喜剧了，不知道大家期不期待啊。